1500的空调和2300的空调，你说哪个更实惠？很多人都不知道啊，就说那1500肯定它比2300实惠啊。今天我告诉你啊，完全是相反的。咱就拿 1.5 匹一级能效来说，有的卖1000多，有的卖2000多。我给你们算笔账，你们可能不知道咋回事啊。首先来说啊，1500和2300这当中可能看着差着这个700、800块钱，但是我得告诉你啊，它俩一般所佩戴的属性不一样。1500的空调呢，一般是只包基础安装的。什么叫基础安装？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空调需要打眼儿，这打眼儿得加100块钱。如果你的空调啊在室外安装，一般高空作业费也得加100块钱。同时，你的空调要使支架也得100。或者说什么呢？如果你的这个空调呢，这个管不够长，再加1米管、2米管还得加钱。一般下来，1500的空调安装费就得加你个400、500。那么2300的空调的话呢，一般来说呢是能做到0元安装的，也就是说，刚才说的什么打眼啊、高空作业费啊、加管啊，以及空调支架是不用花钱的。所以在这一步上，可能这个差就回来了。然后咱们再继续算啊，然后呢，1500的空调一般呢它就能保6年，然后2300左右的呢它能保10年。基本上空调要是压缩机坏了，没有维修的必要，基本上呢就得换新机。那你如果6年坏了和10年坏了，它使用寿命它就不一样。综合算起来，1500不见得有2300划算。然后这里面还有个事儿，你还得看啊，看它的这个用电量。一般来说呢，1500块钱左右的空调你买到手，它每小时用电量1小时就得1度电。那么2300的呢，1小时大概就是0.5度电，它俩就差1倍的效果。如果按照我们北方家庭啊，说我们要是说一年啊，这个开4个月左右，我一天就得用10度电，1个月就300度。一年4个月按4个月算，你就是1200度，大概勾下来600块钱电费。如果是这个好一点的空调呢，它每天0.5度电，一天这个5度电，然后1个月呢100多度电，一年按4个月算下来才600块钱，也就是说它俩的价格就差好几百。那么按300块钱差价算的话，如果使个2年3年，基本上怎么的，是不是快差出一台空调的钱来了？那也就是说，实际上我们貌似很多时候前期买空调好像很便宜，说占着便宜了，后期结果你连安装啊、带质保、带耗电量使用下来，好像没有那么划算。所以这个空调用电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步。大家在买空调的时候，可得精打细算，得算明白这个账，不然的话说，哎呀这个便宜，这1000多啊，这2000多太贵了啊，很多功能我也用不上，那是扯淡的啊。因为你1500块钱的空调呢，只有基础功能啊，也就是那个制冷制热。而2000多块钱的空调一般带有什么啊？制冷制热、抽湿啦、手机遥控啦，包括新风功能啦、空气净化功能，什么都有。然后他再给你保个10年，这10年之内你都不用担心它坏。最后一算下来，发现用的时间越久，你能省电的空调呢，它可能会越省钱。要不然你一年多300-500块钱电费啊，你这10年下来多好几千出去了，反而可能更犯不上啊。所以如果你们要是说不懂选空调的，可以看看我刚才写的这些东西，希望对你们选购空调有所帮助。